还不能加，你说。都在上面，但是它就对，好像直接编嘛，然后先看一下影片，了解一下你通过的，这样也会比较好。你的操作，好，那这张是照片，蓝色区域是材料，那我。 这样懂了吗？懂了吗？懂了吗？没有。你要上230。不好说啊。那你会怎么加？你有收到吗？